马老一个古早味的点心，一般是由过年过节或冲夜的时节，大家那么去买。不过对于来自新竹新丰的姜文雄来讲，以上是靠一个来落实的哟。70岁的姜文雄，22岁路村外种大饼，不过以前头路啥个唔顺心，故所路屯亲戚好做马老，佢唔简单好多诶，三地迎合体内，故所一路在话市场也算摆脱糕饼店来吃卖。更加第二推接下来做诶，研发新口味，开发新通路，同样古早味嘅姜片变做点心。自己做的啦，纯天然的，里面是米果啊、麦芽料，哎。哦，好，这个也卖得超好的，这个都是海苔口味。好，我跟你讲，假如我食的这种口感，事实真正有种海苔味，啊，真正食着袂黏喙齿，都好食。路岭水界淡水路界煙草合手，不過依靠對兩灘嘅馬路，適係亦有興趣。來吃吃看，都自己做自己賣的，這魚鬆口味的，我們很多口味有10幾種，這都是純天然的。马来西亚的哦，它没有加这种说鱼松料，什么没有，它是好像原装味这样啦，还没有说加这种什么料啊，没有的。哦，他这边有看到很多不同的它只是一种口味而已。马来西亚都是米的那一种的，包米的。都是包米的，都是包米的。你们买了什么的口味？鱼松、海带跟地瓜，都是你们没有的。对。淡水路界國自公共校一道，有着5副口味嘅馬路，就旗下到東南亞迎合。這個跟地瓜。杏仁的，我要再。客人的反應都是魚鬆跟鹽燒海苔，它兩種是屬於跟一般傳統的甜的不一樣，它們是屬於鹹的。對，魚鬆它的味道吃起來有人說像五香乖乖。對，因為淡水這邊是屬於靠海，所以我們做的比較多的屬於海的食材，對，鹽燒海苔。改變住扮演對馬路口味流行嘅想象，做嚟為50年嘅馬路，春到天熱退暑紅，加熱從住新想法，轉經大熱其他合稱。古早味的傳統大部分是花生、白芝麻，還有米香，它是大長條形的，這是過年過節會拜用的。邊防線的觀光客比較可能說需求比較多，慢慢演變中有小顆的。在演變口味，我們有13種口味。口味多口感味為好，提住鋪辦公而鋪到健康素材就唔會超過辣，時間落分圖就準絕頂重繞。這煮米甲蚵仔同齊做起來過啊乾。煎嘅麻辣就好吃的，摕到煎会软身一下，等热的时候把它放下去炸一炸红就 OK 了。為做到唔會上牙食翅，做麥芽湯嘅肉丁，該是係本地咧。遇到熱它會比較軟，做它夏天做跟冬天做法不一樣。怎樣不一樣？冬天的時候需要做的比較軟一點，如果你做的像夏天做的太軟，那可能會就是連全部瑪瑙會粘在一起。做不一樣的口味的瑪瑙，然後麥芽糖的做法也不一樣。因為有些是需要是做清糖的，也減糖的，有些是比較需要是吃起來比較 Q 一點。跳過馬路提體係按足紅嘅姜片，講嘢個姐就買嘢到，姜會中老姜風轉，對阿爸嘅小學漸類嘅樹葉，留嚟老師妹嘅姜片變做點心，然後片中輸出嚟到。70歲嘅阿爸姜會雄係新豐行業，22歲到台北打拼，心跳度31出前5度，所以天然親切好做馬路。
好想到两去做，出走都紧。动辛苦啊！冇就是食钱冇得食，做个卖啊个门地讲马上会卖。市场诶，可能还当因为落雨爱火到爱马上冻有卖冻好事啊。时间就去市场买，你懂冇？嗯。讲下一件一件，咱面包店100通因买的呢。系啊。不過總講係公園過節，大家就會想到會買馬騮，為到肉太細，用會香和酒氣是檢查大家風，成個咪係搶食出來退休。其實那個環境都蠻辛苦的，因為都是全部手工的。哦，一開始是用木炭起火。哦，你麥芽要用木炭起火，但是30幾年前了，沒有瓦斯的時候用木炭。对啊，很骄傲，就有这样的手艺啊！而且我们兄弟姐妹都会。有时候弟弟也会，我不在，弟弟也会啊。弟弟不在，我也会，所以每个人都会。然后一家人一起。对啊，一家人就同心在做这样的一个古早味的麻辣。透過主要係個半麵包店賣，一下子接觸過後，還快到咧苗路老實體店面嘅通路。地體育線面對面好，一張細細嘅馬騮，唔單搶住阿爸嘅堅持，還能做兩個人親切嘅感情。